几天就是中秋节，淡水关怀弱势协会就在淡水捷运站前方的广场举办了中秋关怀活动。现场除了准备了许多生活用品，也特别募集柚子以及月饼礼盒，发送给将近1000户的弱势居民，希望让弱势家庭可以过个好节。再过几天就是中秋节，淡水关怀弱势协会在昨天星期日特别选择淡水捷运站后方广场举办中秋节爱在淡水的活动。现场除了有准备许多的生活日常用品之外，协会也特别募集了柚子还有月饼礼盒，要发送给超过将近1000户的弱势居民。关怀弱势协会创会理事长蔡景贤表示，希望借此能够让弱势家庭可以过一个好节。今天当初就开我比较感谢恁陈建成吼，啊董良，啊甲两个三个后生吼，捐献，啊个捐车，个捐钱，个捐60万，来帮助遮弱势团体，哦，啊个而且有一寡善心人士，一寡来捐物资，哦，啊个捐钱，哦，啊共同来帮助遮需要帮忙遮低收入户，啊所以今日啊虽然是雨遮尼大，啊不过咱这每一回咱都发通知。所以今天也很踊跃，大家来领这个物资。今天哦，刚好那个中秋关怀爱在淡水哦，啊，刚好我们那个蔡景莲蔡议员哦，我们大家哦共襄盛举哦，啊，关怀弱势协会啊，今天专出了一台那个富康巴士哦，啊，来共襄盛举。淡水关怀弱势协会已经连续13年举办，每年不只是在中秋节，还会在端午节及过年期间都会举办大型的关怀送暖活动，针对淡水北海岸的低收入户居民还有边缘户，每一次都有许多的淡水在地企业来帮忙，而其中新建成饼铺就捐助了一辆富康巴士给新北市社会局，还加码赞助了60万元提供物资发送给弱势。虽然当天下下着大雨，不过新北市副市长谢振达更出席赞许协会的爱心公益。每年都有三节的一个捐赠弱势的活动，我最大的感触就是哈，大概看到蔡景贤总召哈，面都笑笑，啊做善事哈，做到足甘心的哈，啊拢阿伯对外讲宣扬公益做偌济代志，可是他就默默的做事，而且一年到头分三节都在做。风雨的道路上，人生的道路上，我相信有咱蔡景贤议员，有我们关怀弱势协会，有我们每一位好朋友，大家共同努力打拼，绝对可以为我们北海岸地区身为弱势团体、弱势的好朋友，大家都能够在这条人生道路上勇往直前。在活动当中，小砖头爱心守护协会准备了640份的中秋节礼金，每一份1000元外加一盒饼干。现场还有淡水区农会、渔会、淡水宜信、淡水狮子会，还有各公庙、建设公司等等，都纷纷投入公益活动，捐款、捐赠物资。而红树林数位有线电视更为低收入户申办免费收视，而协会表示，在这个社会上还有许多的边缘户需要大家的关心，希望透过集合社会企业的爱心，让弱势居民有一个温暖的中秋佳节度过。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